哎，你别吃了，粉丝都在等着你买鸡爪了。我家鸡爪太好吃了。对，先别吃了，赶紧给朋友们介绍一下。人工去过骨头，特别有嚼劲。喜欢吃的朋友，我跟他们介绍一波。自带辣椒油，1包、2包、3包、4包、5包、6包、7包、8包、9包、10包。给我点红心，点关注了没？点了。再给你们送2包，1包、2包，满1箱12包，只要2颗球。喜欢的朋友下方购物车安排。